黑山羊的品种有不少，而被麻城当地的人们视为珍宝的麻城黑山羊，肉质究竟有多好呢？敬请关注本期《农广天地》。传播农业科技，经营知识，大力培育新型职业农民。你好，观众朋友，很高兴和您相约在《农广天地》。在湖北省东北部，有一座民风淳朴、资源富饶的舒适小城，它就是麻城。要说麻城里有一黑宝，多少年来与麻城人民相生为伴，麻城人民培育了它，而它养活了麻城人民。这个宝贝就是优良的本土山羊品种麻城黑山羊。哎，你看，草场远处那一片黑压压的是什么？老乡告诉我们，那个就是我们麻城当地的宝贝，黑山羊。麻城黑山羊原称土灰羊、麻羊、青灰羊。是从当地的土种羊中选择个体大、生长快、性情温驯的黑山羊留种，并且进行长期的选育而成的品种。看看这眼前的麻城黑山羊，身材匀称，体质结实，腰背平直，四肢端正粗壮，毛色黑亮。公羊的脖子粗短雄壮，母羊的脖子细长清秀，乳房发达，这绝对可以去参加山羊界的选美大赛了。麻城黑山羊不仅身材长得好，长相也非常的有特点，有的有角，有的无角。有角羊的角十分粗壮，公羊就更粗一些了，并且大多数是弧形的，还会向后弯曲。五角羊的头要稍微长一点，有点像马头。麻城黑山羊通常在六月龄时就开始长髯了。公羊的髯比较茂盛，有的甚至一直连到胸前，就像是京剧老生戴的大胡子一样。麻城黑山羊的适应性很强，只要是年平均气温在12.8到16.1摄氏度，日照充足，雨量适中，海拔100到2000米的地区，都可以生存繁殖，所以在养殖方式上没有任何限制。无论是常年放牧还是圈舍饲养都可以。而在麻城当地，黑山羊的养殖多以放牧为主、舍饲为辅的方法进行养殖。麻城黑山羊一般在哺乳期时就可以跟随羊群一起放牧了。看看这三只小羊，在羊妈妈的看护下玩得多开心，它们可都是这只羊妈妈的孩子。说到这儿，您可别大惊小怪，这可是麻城黑山羊的又一个特点，产高率高。麻城黑山羊有60.87%的母羊能产双羔，17.39%能产三羔，还有6.52%的羊妈妈能产四羔，最多的还能产五羔呢。只有15.22%的母羊会产单羔，而且基本都是第一次产羊宝宝的母羊。如果第一次产羔的母羊能产下两只羊宝宝，那么它在以后的生产中产多羔的几率会更大。在正常情况下，麻城黑山羊两年能产三胎，这两年下来一只母羊至少能产5到7只羊宝宝，有的甚至还能产出8到10只呢。由于麻城黑山羊产高率高，所以泌乳能力强，并且母性特别好。在放牧时，
母羊会一边吃草一边照顾身边的羔羊，或者给小一点的羔羊们喂奶，所以在放牧时不用担心羔羊发生意外或者吃不到奶水。麻城黑山羊不仅产羔率高，而且性成熟也早，在三月龄左右就有性表现了。公羊五月龄，母羊四月龄的时候就性成熟了，等到公羊十月龄，母羊八月龄的时候，它们就可以进行第一次交配。麻城黑山羊产羔率高，再加上性成熟早的优势，这繁殖能力真是不得了，怪不得被麻城人一直视为宝贝。饲养员们每天都像这样带着他们的宝贝，或是在山间穿梭，或是在草场悠然自得地度过着时光。对于麻城黑山羊来说，放牧采食优质的牧草可是它们增膘长壮的关键，而当地丰富的牧草和农作物秸秆资源也为麻城黑山羊提供了可靠的饲料保证。麻城黑山羊主要分布在大别山区，所以它们对生活环境的要求与当地的气候条件息息相关。由于大别山区冬春季寒冷风大，所以选址时要注意避开西北方向的山口，这样可以减少冬春季节寒风的侵袭。麻城黑山羊的羊舍一般选用楼式羊舍，由于麻城黑山羊攀高能力强，所以羊舍的围墙和护栏要比普通的楼式羊舍偏高一些，护栏高度要达到70到80厘米。羊场安排好了，那么这个麻城黑山羊具体该怎么养呢？别急，这就给您介绍。要说这养羊啊，得从种羊开始说起。品种优良的种公羊可以迅速有效地提高整个羊群的繁殖率，所以对种公羊的选择非常严格，就像是公羊们的科举考试一样。那究竟什么样的公羊才能入选呢？麻城黑山羊种公羊，它全身鬓毛呈褐色，油光花亮，有光泽。公羊体型中等，体质丰满，四肢健壮，一般的呈长方形，有的呈方形。您看这只种公羊威风凛凛的，它可不是只凭潇洒的气质被选上的。种公羊不仅要具备本品种的外貌特征，体型还得健壮，而且生殖器官也要长得好，两侧睾丸发育均匀，大小适中，性欲旺盛，只有具备这些条件才有资格入选种公羊。那么种母羊又要选择什么样的呢？种母羊要选择活动灵敏，神态活泼，食欲旺盛，发育正常，皮肤柔软富有弹性才行，而且外貌清秀，体躯高大，背腰宽长，腹部要大一些，但是不能下垂。在挑选种羊时，只要遵循以上的原则择优选取，就可以合理利用麻城黑山羊产羔率高的特点增加收益了。通常情况下，种公羊和种母羊的配种比例为1:30。挑选好的种公羊和种母羊在非配种期不需要特别的管理，只需要正常的放牧。放牧时公母羊要注意分群，再做好轮牧就可以了。对于种公羊来说，放牧的饲养方式是非常有利的，因为这样既能够通过运动
保证公羊的精液品质和精子活力，而且还能避免过肥。到了配种期，就要通过补饲来提高种公羊的营养水平。种公羊的精饲料以玉米和豆粕为主，再适当配合麸皮、玉混饲料和少量食盐，在每天早晚放牧回舍后各补饲一次。配种前一个月就要开始补饲精料了，这样就可以增加排卵数，提高受胎率了。这时候母羊的精料配方和饲喂方法与种公羊是相同的。挑选好的种公羊和种母羊经过精心饲养，只等母羊发情就可以配种了。那母羊什么时候发情呢？这个就得靠咱们饲养员细心观察了。如果发现母羊不安心食草，鸣叫不安，而且外阴部潮红肿胀，阴部流出透明粘液，还频频摇尾，这样就是母羊发情了。发情持续期为 1.5 到3天，从发情到结束一般为1到2天。麻城黑山羊的配种方法一般是自然交配，配种的时候只要把公羊和母羊放到同一圈舍里就可以了。公羊会慢慢靠近母羊，先和母羊沟通一下感情，然后再进行爬跨交配。配种后40天左右，如果发现配种后的母羊性情变得温顺，行动稳重，而且食欲旺盛，乳房发育，颜色红润，那么它就是怀孕了，也就是进入了妊娠期。麻城黑山羊的妊娠期为5个月，前3个月为妊娠前期，后2个月为妊娠后期。妊娠前期的时候，母羊肚子里的胎儿发育得比较慢，所以这时候的母羊还是可以正常放牧的，只要注意不要掉膘，并且不要受到惊吓就可以了。到了第4个月，就到了母羊的妊娠后期，这时候的母羊身体比较笨重，行动缓慢，所以要进行圈舍饲养。在这一时期，饲养员会到自家种植的草场上割一些青草回来，在羊舍里喂给母羊们。而且为了给产后的哺乳积蓄一定的营养，还要适量的给母羊们补饲一些精料。这时候的母羊需要补充更多的蛋白质，所以要在原来精料配方的基础上，将其中的豆粕比例提升，还要适当添加乳清粉、脂肪粉和少量的小苏打、磷酸氢钙。所用的玉混料也要换成专门为母羊设计的母羊玉混料。精料的饲喂量要占每天喂给母羊们饲料总量的50%左右，早晚各补饲一次。由于母羊生产需要单独的产房，所以在母羊生产前，饲养员们会精心地为母羊准备产房。母羊生产的产房不仅要保持清洁，还要注意消毒，用生石灰加水配成10%到20%的石灰乳，把产房每一个角落均匀喷洒就可以了。产前2到3天，如果母羊乳房膨胀并且伴有腹下水肿症状，要将原来的日粮减少一半或一半以上，这样可以防止母羊分娩初期乳量过多或乳汁过浓而引起乳房炎、回乳和羔羊消化不良。待产的母羊要单独放在一个圈舍里待产。你看，这只母羊就要生产了。
经过一番周折，这位羊妈妈一口气产下了三只小羊羔。羔羊出生后，要先用碘伏把脐带进行消毒。再经过几次跌倒爬起，我们的小羔羊就能自己站起来行走了。怎么才能保证每一只刚出生的小羊都能够健健康康地吃上初乳？羊妈妈的哺乳后期还需要注意些什么呢？不要走开，农广天地马上回来。对于刚刚出生的羔羊来说，母亲的乳汁是它们最好的营养来源。强壮的羔羊大约15分钟左右就要吃上初乳，半个小时以内必须保证羔羊吃足奶水。抢食吃对于强壮的小羊倒是没什么，那些弱小的羊该怎么办呢？有的小羔羊能顺利地找到母亲的乳头，自己开始吃奶，就像这只。但是有的体质较弱的小羔羊没有办法自己找到母亲的乳头进行进食，这时候就需要饲养员叔叔的帮助了。在饲养员的帮助下，这只小羔羊也顺利地吃上了母亲的乳汁，看它们吃得多香。麻城黑山羊从出生到100天这段时期叫做羔羊。为了方便哺乳，这个时期都要和羊妈妈在一起饲养。羔羊出生后到45天之前，是羊妈妈哺乳初期的时候。这一时期，母羊的饲喂方式和精料配方与妊娠后期相同。但是需要注意的是，由于母羊分娩的时候会消耗体内的水分，所以产后1小时左右就要开始让母羊饮温水，水温一般在30到35摄氏度，而且要保持水质清洁，不要间断。产后3天内，母羊的肠胃功能弱，不能大量饲喂精料和多汁料，只需要喂食优质甘草就可以了，以免消化不良或患乳房炎。3天以后，母羊肠胃功能逐渐恢复，可以开始少量的喂食精料和多汁料了。5到7天之后，要逐渐增加精料和多汁料的饲喂量。等到7到15天的时候，就可以逐渐达到正常的饲喂量。饲养员还要注意，羔羊和母羊都特别害怕寒冷刺激，所以对于母羊来说，不要饮冷水，饮冷水会引起消化不良，要注意保暖防潮，应该把它们安置在干燥温暖的羊舍饲养，防止母羊患感冒风湿等疾病。而对于羔羊要十分注意保暖，尤其是冬季，不是很冷的时候，只要在地面铺设干净的垫子就可以了。特别寒冷的时候要考虑适当升温，所以贴心的管理员们还给羔羊和羊妈妈们准备保温灯来给羊们取暖。羔羊的体温范围在39.2至40摄氏度之间，所以温度一般应保持在10摄氏度以上就可以了。母羊产后2到3周达到泌乳高峰期，这时每天早上和下午可以带母羊进行短时间的放牧，让它们自由采食青草，增加泌乳量。但是要注意，放牧地点要选择羊舍附近，以便于母羊中午回舍给羔羊喂奶。等到产后4周以后，就可以恢复正常放牧了。在这个时候，羔羊就可以跟着母羊一起放牧了。羔羊出生45到100天这段时间，是母羊的哺乳后期。这时期，母羊的精料配方与种公羊的精料配方相同。为了防止乳房疾病，羔羊断奶之前的时候，要减少母羊的多汁料和精料的饲喂量，而羔羊就进入了羔羊的生长期。麻城黑山羊的羊羔不需要人工强制断奶，3月龄的时候就能逐渐自己断奶了。
羔羊断奶之后就可以给羊上耳牌记录在册了。给小羊上耳牌的时候要注意消毒，之后还要让当地的防疫部门给羔羊进行疫苗的注射，这样我们的小山羊就能健健康康的生长了。麻城黑山羊是一种古老的品种，在本地饲养的适应能力非常强，断奶后很快就能适应采食饲料。看，它们正学着妈妈吃饲料呢。从断奶到性成熟之间的这段时期是羊的育成期，这一时期羊的骨骼和器官都在发育阶段，如果营养跟不上，就会影响它们的生长发育，甚至可能会影响到它们将来的繁殖能力，所以这段时期一定要加强营养和运动量。丰富的营养和充足的运动可以促进器官的发育，使育成羊的心肺发达，体质强壮，对将来增强繁殖能力有很重要的作用。这一时期除了正常放牧采食之外，每天还需要补饲一次精料。要注意的是，这一时期精料的饲喂量不能超过每天饲料总量的40%。等到麻城黑山羊性成熟之后，可以在育成羊里选择后备羊了。在选择时要留选父母生产性能好的羊，初产母羊产双羔或多羔的后代产多羔的几率会更大一些，它们的出生重量要大，生长发育好，并且外貌好，四肢和头部端正就可以了。它们的管理方法与种公羊和种母羊方法相同。没有被选成后备羊的就可以进行去世，进入育肥阶段。去世的时候要注意做好消毒，以防伤口感染。进入育肥期后可以减少放牧，每天放牧控制在4到6小时就可以了。而且除了早上9点和下午2点，晚上7点还要再补饲精料一次，因为这一时期主要是给羊增重，所以精料中玉米和豆粕的比例都要适当增加。而且这时期的精料中不再添加麸皮，而是要添加脂肪粉和小苏打，育混饲料也要换成育肥羊专用的育肥育混料。当育肥羊体重达到40公斤以上，在14月龄左右就可以出栏了。虽然麻城黑山羊的抗病能力很强，但还是必须按照国家的标准认真进行防疫，并且在圈舍饲养时注意保持环境卫生就可以了。夕阳下金灿灿的羊场显得格外平静和安宁，活跃了一天的麻城黑山羊渐渐安静了下来。羊场主和饲养员们结束了一天的工作之后，终于能休息了。在这片肥沃的土地上，朴实的麻城人民利用得天独厚的地理环境和勤劳与智慧，培育了麻城黑山羊。他们已经不仅仅被当地人看作换取家用的商品，更是当地人在这片土地上一起生活的伙伴，默默地陪伴着一代又一代麻城人民。现如今麻城黑山羊的市场需求量越来越大，它的国家级优良品种标志和它的品牌效应更是为麻城的致富道路带来了曙光，成为了麻城鲜明的标志。一只只黑山羊寄托着一代代麻城人的希望，更是麻城人几百年来勤劳与智慧的最佳见证。好了，朋友们，本期节目就是以上这些，非常感谢您的关注。如果您想查询栏目的更多内容或信息，可以登录农广天地的央视网官方网站。下期节目我们。